晚晴，唐，李商隐。身居府夹城，春去夏犹青。天意怜幽草，人间重晚晴。并天高阁迥，微柱小窗明。月鸟巢干后，归飞体更轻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一个人身居简出，过着清幽的日子，俯瞰夹城，春天已去，正值清和气爽的初夏，老天爷怜惜那幽僻处的小草，人世间也珍惜着傍晚时的晴天。久雨晚晴，阁楼之上凭高远眺，视线更为遥远，夕阳的余晖低透小窗，闪现一线光明。南方鸟儿的窝巢已被晒干，傍晚归巢时飞翔的体态格外轻盈。